你知道在三国中哪位谋士最聪明吗？我敢肯定，很多人会说卧龙诸葛亮，又或者和他齐名的凤雏庞统，还有老奸巨猾的司马懿。但我想告诉你，以上说的都不对，甚至诸葛亮也只能排在第2名。可能现在就有人疑惑了，到底谁才是第一呢？别着急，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我收集了大量的三国资料，盘点出前12位谋士排名。接下来为大家一一奉上，看看谁才是三国中最聪明的谋士。第12，徐庶，他是东汉末年刘备帐下的人物，后归顺于曹操，并仕于曹魏。而在刘备屯驻新野的时候，徐庶就立马前往投降，并且还向刘备推荐了诸葛亮。但是徐庶因为母亲被曹操所虏获，于是他就不得不向刘备辞别，后来进入曹营。这件事还被加工，徐庶进曹营一言不发，被世人宣扬，因此他还被称为孝子的典范。第11，陈宫，他是东汉末年吕布帐下的人物，其性情刚直，还足智多谋，并且他看事情非常仔细透彻，但是却没有跟对主子，不仅没得到吕布的重用，还各个方面受到吕布的猜忌。而他曾协助曹操得以担任兖州刺史，讨平盘踞兖州一带的青州黄巾军，后来叛曹营吕，被曹操所擒，还拒绝曹操招降，决意赴死，这是非常可惜的。第10，鲁肃，他是东吴的战略大师，比诸葛亮还早7年提出了太上对战略，不仅是第一个告诉孙权要先3分后统一战略的人，还是第一个说汉室不可复兴的人，并且还向孙权提供了联合刘备的战略。因鲁肃的战略是维持3分天下的基础，但是孙权不理解，后来偷袭了荆州，还因孙权短视的行为直接导致蜀汉的灭亡，而蜀汉一灭亡，东吴自然也活不成，所以就促成了统一。第9，沮授，他是东汉末年袁绍帐下的谋士，实载他少年大智，善于谋略，但他是最为悲惨的谋士，并且从他走进袁绍的帐下，就注定了他的一生是非常悲剧。而在袁绍帐下时期，他时常为袁绍出谋划策，但袁绍都不采用，并且在曹操大战袁绍期间，他提议袁绍采用持久战的战术来拖垮曹操，但是袁绍也不听，还与曹操决战于官渡，因此被曹操大败，而袁绍也命丧于黄泉。还由于沮授拒绝投降，因此就被曹操处死。第8，刘烨，他在年少时就已出名，还被人称为左师之才。刚开始辅佐庐江太守刘勋，识破了孙策的伪盟之计，后随刘勋投奔曹操，成为曹操手下举足轻重的谋士。官渡之战时，提出用发石车击退了袁绍军来自营楼的攻击。他料事如神，屡献妙计，对天下的形势发展都拿捏得死死的。他筹谋划策，慧眼识人，是曹操的3代元老，由此可见他是极其厉害的。第7，司马懿，他善于审时度势，权宜行使，而且小心思也非常的多。虽然他身在曹营，但是又不甘心屈居于曹操门下，于是就在他得到曹氏一族的信任后，便开始发展自己的势力。后来魏明帝曹睿临终时还托孤于他。接下来的故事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司马氏成功夺权，成为最后的赢家。第6，法正，他是东汉末年刘备帐下的谋士，并深受刘备信任与敬重。而在汉中之战时，献计将曹操大将夏侯渊斩首，诸葛亮对他的想法极其欣赏，并且他还被陈寿称赞为曹操帐下的程昱和郭嘉。而在益州平定后，法正与诸葛亮等人制定了蜀科，改变了刘璋治下益州法纪松弛、德政布局的局面。第5，庞统，他是汉时荆州襄阳人，还是东汉末年刘备帐下重要的谋士，不仅与诸葛亮同拜为军师中郎中，于刘备与刘璋决裂之际，献上上中下3条计策，刘备选择用其中计，但是在晋为洛县时，庞统率众攻城，不幸中流矢而亡，年仅36岁，追赐统为关内侯。后来庞统所葬之处随名为落凤坡。第4，郭嘉，他被世人称为鬼才，并且跟随曹操征战10余年，大小战役建功无数，甚至史书上称他猜测谋略，是知其事。后又为曹操统一中国北方立下显著功勋，而且曹操对他的待遇是其他人都没有，甚至还打算在平定天下之后，把身后的治国大事交付于他。另外，郭嘉算无一策，从来都没有失误过一次，但可惜天妒英才。第3，荀彧，他有着王佐之才的美誉，而他不仅在早期的曹魏势力当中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，还总在重要的时刻给曹操提出一个正确的方向，并且事实证明，他的目光不仅是非常长远的，还思虑周全，所以他的所见并不是一城一池，而是放眼天下都能洞察局势。由此可见，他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人。第2，诸葛亮，他还被称诸葛孔明，是著名的政治家、军事家、发明家。他不仅发明了木流牛马，还给当时的人们上行了方便，并且他还发明了孔明灯，甚至到现在还有非常多的人在使用。除此之外，他还对天上地下无所不知。第1，贾诩，他的谋略是诸葛亮和司马懿都无法企及的。虽然他的名气不如他们，但是谋略算得上是三国第一谋士，因为贾诩提出的所有方法都没有出错过一次，并且还次次神奇，甚至贾诩他帮谁，谁就可以胜利。而贾诩一生跟了好几位主子，都能受到重用，并且还能顺利抽身而退，由此可见，将其排在第一实至名归。